大家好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怎么样？听到这个流水声，是不是感觉有一种特别的舒服的那种感觉？把你身上所有的压抑感觉全部都已经飘到外面去了。这个地方我们准备要把它改造一下，因为这是我们以前修这个鱼池的时候引过来的山泉水。这个地方是在以后是一年四季都是这样流的水流过来了。看，流了几个月，大半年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就搞了那么大一个缺走堆了。看这个地方是越来越深了，好大一个空洞在里面了。哈哈，这个有没有一种感觉像瀑布一样的？这个地方我现在正在酝酿，这个地方要怎么去改？我想了一下，这个水流这么高，想一下这个能不能搞成一个瀑布？这个地方能不能把这个土给它稍微修整一下，搞成一个假山？在这个地方流到这个地方了，这个地方正好一个形状，做个小鱼池，应该是蛮合适的。哈哈哈，正好利用这个山泉水有那么大的水流量，利用这个天然环境是最好的。这水还是蛮凉快的，这些蜜蜂全部都跑这里喝水来了。想把这个地方改成是一个好的鱼池，把它喂两个观赏鱼，顺便让蜜蜂在这里好喝水一点。因为这个水流动这样大，有的蜜蜂它跑到水里面去就会淹死掉了。到时候把它改造以后，它的水就没有那么急了，它就比较平稳了。这个水流量还是蛮好的。走。现在我们把那个井水把它改个道了，现在水明显就要小很多了。现在只能把它水改道在那挖。
见了辆车。啊，这个天气真的是太热了，我全身上下都照顾到快是干出了。今天家里面没有水泥了，要到镇上去买几包水泥，先要把这个底部用水泥给它抹一下，不然的话这个水老是浸在那底下，那个土它会流失掉的，到时候这个假山搞起来都会垮掉。下一步工作我们就准备把那水泥把它溜一下吧，再开始做假山的雏形吧。好，今天我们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我们还要到镇上去买水泥。哎，好热。